大家好，我是可佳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如果觉得本视频还不错的话，请给我点个赞加订阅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在广东等地区，每年的7月初就有2种当季水果会同时上市，一种是荔枝，另一种则是黄皮果。关于荔枝，或许是大家都比较熟悉的，口感香甜，吃进去以后会让人流连忘返，但是却有一个缺点，那就是吃完特别容易上火，也存在着一颗荔枝300火的相关说法。而黄皮果作为另一种与荔枝同时上市的水果，虽然不如荔枝出名，但却深受人们的喜爱与欢迎。或许对于外地人而言，大家并不太了解黄皮果。黄皮果多出现于两广、福建以及海南等地区。虽然黄皮果它是一种水果，但一直以来有着果中之宝、岭南佳果的美誉。在炎热的夏季，适当的吃黄皮果能够给身体带来许多的益处。那么为何很多人都建议夏天多吃黄皮果呢？今天就带大家一起来了解一下。黄皮果的营养价值。黄皮果从外表上看起来金黄色，闻起来又有一股特殊的香味，吃起来口感酸甜，可以算得上是一款色香味俱全的良好水果，拥有着非常高的营养价值。黄皮果当中不仅含有丰富的脂肪、蛋白质以及碳水化合物等日常生活当中经常见的营养物质，而且还含有丰富的维生素、核黄素、有机酸、挥发油、果胶、视黄醇以及黄酮等营养物质，特别是其中含有多种矿物质元素，比如铜元素、镁元素、硒元素、铁元素、锌元素、锰元素等营养物质。所以黄皮果可以算得上是一款营养价值很高又全面的水果。所以在日常生活中适当合理的去吃黄皮，可以给身体提供一定的营养价值，不仅可以有助于身体健康发育，而且可以增强身体的抗病能力和免疫能力。为什么夏天建议要多吃黄皮果呢？之所以很多人建议大家在夏季要多吃黄皮果，那是因为黄皮果有着非常高的药用价值。或许对于绝大多数人而言，大家都认为黄皮果是一种非常普通的水果，但实际上黄皮果拥有着良好的药用价值。从中医的角度上来讲，黄皮果可以入药，食用具有着药食同源的效果。而且不但黄皮果的果实能够入药，就连黄皮果的根、皮、叶子以及果核都是可以入药的。黄皮果可以算得上是浑身上下都是宝。关于黄皮果的相关益物功效，中药大抵典当中就存在着相关记载，其中记载显示黄皮果性味甘酸偏温，主要功效是消食、理气、化痰，可有效地改善食积不化、痰饮、咳喘、胸膈满痛等问题。所以通过以上记载，我们能够看出黄皮果有着良好的功效。除此之外，如果大家能够在夏季适当合理的去吃黄皮果的话，还能够给身体带来以下这4个好处。医生实话，多吃黄皮果会收获4个好处。第一个好处，健胃消食。在日常生活当中一直有着积食荔枝、饱食黄皮这样的说法，夏季吃的东西比较油腻，会容易积食，所以黄皮果非常适合饭后水果来吃。在日常生活当中合理的去吃黄皮果，能够达到健胃消食的作用。在胃胀、消化不良以及便秘时刻，
适当合理的去吃黄皮果，连带皮和核一起嚼碎吞下，有助于解气消胀。第二个好处，预防中暑。在炎热的夏季出门游玩，或者是出门旅行时，带上一些黄皮果，存在头脑闷热、口干、口渴等现象时，吃下几颗黄皮果，有效的生津止渴。另外，黄皮果还可以帮助人们预防中暑，在出现相关中枢反应时，可以通过吃黄皮果来快速解决。第三个好处，化痰止咳。黄皮果的果肉能够有效的调畅气机、敛肺气，除此之外还能够减轻平滑肌的痉挛，达到平喘、化痰等方面的功效。与此同时，黄皮果的果肉可以很好的松弛胸腹肌肉的相应紧张效果，使人们呼吸顺畅，没有阻碍问题。如此一来，咳嗽也能够得到良好的停止。大家平时也可以把黄皮果给晒干，与蜂蜜和川贝搭配一起蒸煮，然后捞出果肉，自然风干，制作成蜜饯，不仅可以消食化痰，还能够有效的去除烟酒之后带来的口气问题。第四个好处，增强机体抗病能力。黄皮果当中含有多种氨基酸，其中的氨基酸成分能够达到18种左右，并且能够被身体吸收和利用。除此之外，黄皮果当中还富含丰富的果胶、有机酸、维生素 C、硒元素、钾元素、锰元素、镁元素等多种微量元素。适当合理的摄入，不仅可以补充身体营养物质需求，还可以有效的增强身体相应抗病能力，帮助增强身体素质。4. 这5个注意事项，爱吃黄皮的人都要早点知晓。第一，对于年龄比较小的儿童而言，不太适合去吃太多黄皮果，因为小朋友身体尚未发育完全，消化能力不健全，短时间内很难去消化大量的黄皮果。第二，从中医角度上来讲，黄皮果性质寒冷，如果存在寒性体质或者是脾胃虚寒问题，也不适合去吃。第三，怀孕期间适当合理吃黄皮果能够给身体带来益处，但却不能吃太多，否则也容易影响到自己的身体健康和胎儿健康。第四，黄皮果当中含有一定的糖分和维生素，能给身体补充营养和能量，但对于血糖水平偏高的人群也不建议食用，否则会引起血糖水平发生波动。第五，黄皮果虽然味道酸甜可口，但是也不太适合去吃太多，每天摄入最好不要超过100克，否则也容易带来一些健康问题。好啦，亲爱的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里啦。制作视频不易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请动动您发财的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个赞或评论，您的支持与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非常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